来是少年人的做趣味的代志，你若是要晓恋爱，人小戆大呆。实在，你我应该紧来试看卖。即卖的恋爱实在真进步，你若是想要恋爱，咱就唔通亲像古早时代。恋爱是少年人的做趣味的代志，你若是对着小姐就爱有礼貌，唔通想要欺骗，想要乱来。即卖的小姐实在无遐戆，咱应该就爱客气，因为现在唔是古早时代。恋爱是少年人的做趣味的代志，你若是爱要找着美丽小姑娘，有影紧来找我甲你介绍着一个互你做太太。看甲伊唔免客气，因为现在自由结婚时代。恋爱是少年人的做趣味的代志，你若是遐尼敖见，敢会娶某某？会害，唔紧打算，敢会想过万？等你的年岁，才甲老哭哭，讲你有财300万，小姐也会对你热闹无爱。